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公民监督国会联名，今仔日来公布到全国的议会透明度的调查，结果台南市甲台东县是算较好的两个县市，台北、高雄甲新竹等5个县市也算会使哩。啊，新北、台中、苗栗等12个县市爱搁加强。另外，这个屏东县甲南投县是完全无及格。拿回人民权利，要求议会透明。公民监督国会联名公布2年1摆的全国议会透明度的调查，会议进程、会议的过程，还有会议了后的准备，至少有14项的标准，包括会议进程的预告、开放旁听、直播。会议结束了，随选的影片预告这台南市和台东县和2018年来比进步足多。地方的这些年轻人要有公民素养，然后他能够监督议会，议会再来监督这个地方政府。这样形成一个民主的机制的这个循环。咱来看数据，台南市、台东县是这摆调查当中唯一2个表现较好的县市，再来是台北、新竹、高雄5个县市，新北、苗栗、嘉义县市，还有台中，拢总有12个县市，还搁加强。互人较意外的是，屏东县、桃园市，还有南投县，完全无及格。先拟定跟各地方督导盟拟定了这个所谓的要调查的项目。之后，我们就行文给各地方的县市议会哦。那我们比较遗憾的是，有3个议会并没有回复我们哦，分别是台北市、南投市，还有我们的新竹县哦。地方议会运作是基层民主的第一步，包括县市的预算的问题、法规是毋是有调时，拢需要全民做伙来监督，让议会透明公开，这才是正港的民主。